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哋又翻到嚟大屿山嘅东涌，同大家倾下讲下。如果中意呢段片嘅朋友，记得留言、赞好同埋订阅我哋嘅《渔心同行》啊！咁我哋想请重量级嘅原居民嘉宾，我哋东涌乡事委员会主席黄秋平小姐。早晨 ，Wendy。早晨。Hello， 秋平你好。大家好。秋平主席啊，系呢度沧海桑田。我知道身後的地方以前是你們的農田的地方，現在起曬樓了，公屋居屋都有，你對於東涌的發展其實有什麼感想？其實東涌在這十零二十年裡面的變化很大，自從有了機場之後，道路的網絡完善了，慢慢這裡變成新市鎮。其實在整體的發展來說，對東涌鄉無形是一件好事，但是就是發展當中不多不少都會有些東西影響我們舊村的。其實在這方面我都希望政府部門多些關注我們咯，希望在發展當中能夠城鄉共融，讓東西能夠照顧得好一點，那就更加好了。其實我們都知道東涌鄉的村民呢都是為了香港的發展付出了很多的。我知道有兩三條村因為在我們後面的機場就要搬村的，當年搬村去到的地方當然沒有本來的村那麼理想，所以我都代表香港的其他的市民多謝東涌鄉犧牲小我完成大我，多謝你。這個精神其實是非常之不得了的，他們原村即係叫做住咗有成計數以百年嘅啦，咁啊搬村之後，生活環境唔同咗，各方面起咗好大嘅變化，但係佢哋一樣係去欣然接受呢一樣嘢，咁而俾呢一個香港政府去發展，咁所以我成日咧好多喺議會嘅議題裡面我都講，希望你發展歸發展，同樣一定要照顧好我哋鄉民咯。中意呢段片嘅朋友，请大家留言、赞好、订阅呢个频道，揿埋呢个铃铛，有新片嘅时候会提大家噶啦，唔该晒。